全世界最大的10个超级火山，日本富士山只排第5，第1名占地75000立方公里，比埃及金字塔更大3000万倍。第10名，阿雷纳尔火山。阿雷纳尔火山是哥斯达黎加地标性的存在，这座火山高一些633米，火山口直径约140米，外形对称优美。它就像一座守护天空的巨塔，巍然矗立在郁郁葱葱的热带雨林之间。别看它如今寂静无声，在历史上，它的爆发可谓惊天动地，甚至彻底改变了哥斯达黎加北部的景观。1968年7月29日，阿雷纳尔火山在毫无征兆的情况下突然爆发，火山灰宛如一朵巨大的蘑菇云冲向天空，炙热的熔岩像河流般从山体四处蔓延，整个场景如末日降临。最让人震撼的是那些从火山口喷射出来的石块中，有些竟重达数吨，它们被强烈的爆发力一下就抛到了1公里外的地面，速度高达每秒600米，比炮弹还要恐怖。短短几个小时内，火山西侧的3座城镇毁灭殆尽，15平方公里的土地被熔岩吞噬，87条生命在这场灾难中逝去。但神奇的是，东侧的一座小镇却奇迹幸存。随后当地居民还把小镇改名为拉福图纳，这在西班牙语里就是幸运的意思，以此来庆祝火山爆发后的劫后余生。可就当所有人都以为这火山在剧烈喷发过一次之后能够消停一会儿，但阿雷纳尔火山却完全不走寻常路。在接下来的几十年里，火山几乎每天都会有小型的喷发，喷出热岩石、烟雾、灰烬和熔岩，像是一次次的安可演出。游客们晚上还可以看到熔岩在火山口闪烁着红色的光芒，就像巨人深夜还在打铁一样。而事实上，在1968至2010长达42年间，阿雷纳尔火山都异常活跃。面对这座好动的火山，当地居民早已学会如何与它共存。许多小镇、酒店和道路都被规划在火山的安全范围之外。天然的地热温泉不仅成为了游客放松的好去处，也让人们感受到火山的余热。与此同时，当地甚至还在边上打造了一个面积85平方公里的人工湖——阿雷纳尔湖。原来，由于湖泊紧邻火山，湖上的水力发电站能够高效利用火山地区丰富的自然资源，而且通过水力发电站，阿雷纳尔湖为全国提供了约12%的电力支持，成为了国家可再生能源体系中的重要组成部分。2010年之后，阿雷纳尔火山的活动逐渐减弱，进入了休眠期，但它的沉寂并没有减少它对游客的吸引力。如今，它仍是哥斯达黎加最热门的旅游景点之一，火山学家和当地政府也仍对它保持着高度关注。毕竟，这座沉睡的巨人仍然潜藏着巨大的能量，随时可能再次苏醒。第9名，布罗莫火山。在印尼的爪哇岛上，有一座活跃而神秘的火山——布罗莫火山。它的名字来源于印度教的创造神梵天，这意味着它不仅仅是自然界的伟大产物，还在当地人心中具有重要的宗教意义。这座火山的周围被一大片沙海所环绕，呈现出黑灰色的独特地貌，仿佛是外星球上的风景一样，给人一种远离地球的超现实感。这片地质奇观自1919年起便被列为自然保护区，至今吸引着世界各地的冒险者与摄影爱好者。来到布罗莫火山，旅程会从附近的小山村开始。你可以选择徒步穿越这片壮丽的沙海，体验脚下沙石的独特触感，亦或乘坐吉普车在风沙中飞驰。约45分钟的跋涉过后，你便能抵达这个壮丽的火山口。那里笼罩着滚滚的浓烟，随时提醒着人们，这座沉睡的野兽可能随时觉醒。除了随时可能爆发的威胁，布罗莫的魅力更在于它与周围环境形成的奇妙平衡。尤其是每当日出时分，布罗莫火山的轮廓在阳光的映衬下显得格外柔和，四周的沙海和其他山脉一起构成了壮丽的自然画卷。许多游客形容，在布罗莫火山上观看日出是他们人生中最难忘的体验之一，尤其是在火山的滚滚浓烟与晨曦的光辉交错的瞬间，那种既敬畏又感动的情感油然而生。除了自然景观，文化与宗教也是布罗莫不可或缺的组成部分。每年，登格尔族人会在印度教节日亚德尼亚卡萨达期间前往火山口进行一场盛大的献祭仪式。这项传统据说可以追溯到15世纪，当时的登格尔人为了平息火山的愤怒，向神明献上牲畜、大米、水果等祭品。这一祭祀仪式至今未曾间断，每年吸引了大批信徒和游客前来观礼。布罗莫火山的存在完美展现了大自然的矛盾之美，它既是毁灭的象征，每一次喷发都可能摧毁周围的一切，却又是再生的源泉。火山灰中蕴含的矿物质滋养着这片土地，使得这里的农作物异常繁茂。但正是这种矛盾的存在，让布罗莫火山成为东南亚乃至全世界最迷人的旅游胜地之一。第8名，马荣火山。
在菲律宾的比克尔地区，一座火山巍峨耸立于天际，它就是马荣火山。不仅因其几何般的对称轮廓而闻名，更因其多次爆发的威力令世人敬畏。海拔2462米的马荣火山被认为是世界上最完美的火山锥之一。自1616年有记录以来，马荣火山已经喷发了至少52次，数百年间火山喷发物的侵蚀和堆积逐渐让它拥有了完美的弧度。火山的上坡部分倾斜角度平均达到了 75%， 而下坡部分则只有约 3% 的倾斜度。它的火山口直径约为250米，有至少85个熔岩流。这种对称性不仅让它成为地质学家们研究的典型样本，也吸引了大量游客前来一睹它的壮丽景观。在马荣火山众多的喷发记录中，最为惨烈的一次发生在1814年，火山喷发产生的熔岩流以 8.5 公里的速度涌向山脚，所到之处一片狼藉，整个圣多明各镇都被火山灰埋没，造成约1200人丧生，一切宛如地狱景象。而且即便是进入现代，马荣火山依然保持着它的活跃性。2000年的喷发让火山灰柱高达5公里，随后的熔岩流摧毁了周围的村庄，迫使6.8万多人撤离。2018年1月13日，火山再次爆发，伴随高达2500米的火山灰喷发，持续的火山活动再次导致超过4万人被迫撤离家园。有意思的是，即便火山如此无情，它却在当地的文化和神话传说中占据着重要位置。火山被当地人认为是比克尔人的至高神古朗的居所，传说火山口存放着神圣的火焰，每当火山喷发，就是神明在对人们发出警告，提醒他们需要尊重自然的力量。如今，马荣火山及其周围地区已被划定为马荣火山自然公园。这座公园不仅保护了火山生态系统，还为科学家提供了研究熔岩流、火山灰和火山土壤的宝贵机会。2021年，科学家们在火山的土壤中惊喜地发现了一种可能具有抗生素和抗癌特性的细菌种类。所以，与其说马荣只是一座带来灾难的火山，倒不如说它象征着毁灭与再生的循环，人类与自然力量之间的共存。第7名，圣海伦火山。圣海伦火山坐落在华盛顿州的斯卡梅尼亚县，属于著名的环太平洋火山带。它在地质历史上数次喷发，尤以1980年的那场震撼世界的大爆发最为著名。其实，早在喷发前几个月，科学家就发现火山活动异常，山体膨胀，频繁地震，预示着一场即将到来的灾难。果不其然，当一场5.1级地震触发山体的崩塌时，随之而来的巨大碎屑流迅速摧毁了火山的北面。那一刻，圣海伦火山仿佛被撕裂，将巨量的火山灰、气体和熔岩喷射至空中，形成了可怕的火山碎屑流。火山在短短几小时内将其海拔从2950米削平至2549米，留下了一个1.6公里宽、深约500米的马蹄形火山口。这场喷发瞬间夺走了57人的生命，毁灭了周边200多座房屋、47座桥梁、近300公里的道路以及大片森林。整片区域瞬间变为一片荒芜，所有的一切都被埋葬在火山灰和碎石之下。爆发还引发了巨大的泥石流和洪水，图特尔河支流沿线的村庄遭到淹没。大地的力量在这一天展示得淋漓尽致。虽然1980年的喷发摧毁了圣海伦火山的大部分生态系统，但大自然的恢复能力远超人们的想象。灾后的数年内，科学家们在这里观察到了许多让人惊叹的现象。尽管植被和大型哺乳动物被摧毁殆尽，但火山灰沉积的湖泊和河流却迅速恢复了生机，水体中生命的爆发让人始料未及。不到6年，许多湖泊和河流已恢复到喷发前的健康状态，水生植物和鱼类逐渐繁盛。同时，火山爆发后留下的广阔空地也吸引了不同的物种重新迁徙和繁殖。麋鹿、山羊等大型动物很快回到山体周围的森林中，重新建立起食物链。在科学家眼中，圣海伦火山不仅是一场毁灭的代名词，也成为研究生态系统自我修复的天然实验室。不过，圣海伦火山的故事并未在1980年结束。从1980年到2008年，火山还曾多次发生小规模喷发，缓慢但坚定地重建着它的熔岩穹顶。这些喷发虽然不及1980年那般剧烈，但依然让科学家们警觉。火山穹顶的形成暗示着地下熔岩正在积蓄压力，未来一旦条件成熟，圣海伦火山的再次爆发可能将覆盖超过10万平方公里的范围，火山灰甚至可能飘散到周边各州，甚至威胁到 I5 高速公路这一重要交通动脉。但不管未来怎样，今天的圣海伦火山仍然是户外探险者的热门目的地，每年都有成千上万的游客前往这里挑战火山的步道。通过从火山脚下延伸至火山口的徒步线路，已将经过火山灰覆盖的荒原、死去的树木残骸以及被火山爆发改变的河谷。站在火山口边缘，
眺望远处广袤的景色，人们仿佛能够听见这座沉睡巨人心跳的回声。对于那些热衷冒险的人来说，攀登圣海伦火山不仅是一种身体的挑战，更是一种精神上的洗礼。山的破坏性让人敬畏，但它的美丽与壮丽同样令人沉迷。第6名，埃特纳火山。雄踞于意大利西西里岛东海岸的埃特纳火山是欧洲最高、最活跃的火山之一。它位于非洲板块和欧亚板块的交界处，地壳板块的碰撞与摩擦使得地质活动频繁，产生了这座不断成长与变化的火山。没错，埃特纳火山的海拔并不是一成不变的，随着频繁的喷发，火山时常长高或缩短。2024年的最新测量数据显示，它的海拔已经达到3369米，这个数字比几年前又增加了一些。除此之外，埃特纳火山庞大的体积更让人敬畏，它的基底周长长达140公里，覆盖面积广达1190平方公里，仿佛是一座耸立在西西里岛上的自然之城。从火山顶端俯瞰四周，地中海的辽阔与西西里岛的美景尽收眼底。然而，尽管它是壮丽的象征，这座活火山并非总是那么平静。埃特纳的火山口不止一个，最主要的喷发口位于山顶，但火山侧面的喷发口也时常活跃，有时甚至会威胁到周围的居民区。纵观埃特纳火山的喷发历史，最具破坏性的喷发发生在1669年，当时火山熔岩从侧面火山口喷涌而出，向西南方向流动，摧毁了10多个村庄，最终甚至抵达了西西里岛的重要城市卡塔尼亚，成为西西里历史上最为惨痛的火山事件之一。进入现代，埃特纳火山依然保持着高度的活跃，特别是2000年之后，火山的喷发是愈发的频繁。2001年短短1年间，火山便喷发了16次，喷发的火山灰甚至飘到了远在600公里之外的利比亚。2021年的一次剧烈喷发更是让火山的高度直接增加了近30米。不过，尽管埃特纳火山的喷发对周围居民构成了一定威胁，但它也为西西里岛带来了独特的农业繁荣。由于火山土壤极其肥沃，特别适合种植葡萄、橄榄、柑橘等农作物，西西里岛的葡萄园也因此而闻名，许多世界顶级的葡萄酒就产自这里。不得不说，火山的脾气虽然暴躁，但它孕育了这片土地上的无数生命，形成了自然灾害与农业繁荣并存的奇特平衡。第5名，塞梅鲁火山。巍峨的塞梅鲁火山耸立在印度尼西亚东爪哇，仿佛一位与地球内部力量对话的巨人。作为爪哇岛的最高峰，塞梅鲁海拔高达3676米，俯瞰着这片历史悠久的土地。塞梅鲁位于印澳板块与亚欧板块交界的俯冲带上，火山活动频繁，自1967年以来几乎一直处于持续的喷发状态，每一次喷发都揭示了自然的狂野与无法抗拒的力量。塞梅鲁火山的地质结构复杂而神秘，作为登格尔火山群的一部分，塞梅鲁由大量安山岩熔岩构成，陡峭的山体上点缀着火山口湖和层层火山沉积物。火山的顶部不仅有一个主火山口，南部还有2个重叠的火山口，这使得它的喷发不仅局限于山顶，有时侧面火山口也会突然爆发，熔岩流和火山碎屑流一旦涌出，顷刻便能覆盖山脚下的村庄，带来毁灭性的打击。而在现实中，火山的喷发记录可以追溯到1818年，至今至少有55次大规模喷发记录在案，其中11次喷发曾造成严重的人员伤亡。2021年12月4日的喷发尤其惨烈，高温的火山碎屑流迅速席卷了附近的村庄，造成57人罹难，104人受伤。紧接着在2022年12月，塞梅鲁再次喷发，火山气体和碎屑流扩散至方圆19公里的区域。如此强大的威力使每一次爆发都成为生死攸关的时刻。但话说回来，虽然塞梅鲁火山是众多灾难的源头，但它至今仍是印度尼西亚最受欢迎的徒步目的地之一。登山者一般会从附近的小村庄朗达瓦沙出发，沿着火山的陡峭山坡一步步向上攀登，最终到达火山顶。在那里，他们可以俯瞰整个东爪哇的美景，目睹火山口散发出的浓烟，感受大自然的无穷力量。然而，攀登塞梅鲁的危险并不仅仅是来自陡峭的地形，火山喷发时释放出的有毒气体更是致命的隐患。印尼著名的政治活动家史福义就是在1969年攀登塞梅鲁时，因为吸入火山气体而不幸去世的。然而，这些危险从未阻挡勇敢的冒险家，他们依然前赴后继，试图征服这座雄伟的火山，并在山顶与地球的心脏对话。第4名，富士山火山。富士山这座耸立于日本本州岛上的传奇火山，向来都以其令人窒息的美感和历史沉淀，深深影响着日本人对美与精神的追求。富士山海拔3776.24米，是日本最高的山峰，常年被积雪覆盖。它那完美对称的火山锥，
不仅是日本的标志性形象，更吸引着无数艺术家和摄影师捕捉它的美丽。不过，富士山并不是一个单纯的风景名胜，它实际上还是一座活火山。富士山的形成是数百万年板块运动的结果，它正好坐落在3大板块交汇处：阿穆尔板块、鄂霍次克板块和菲律宾海板块。它的演化过程可以被划分为4个阶段：古富士山、先富士山、后富士山和新富士山，时间跨度长达10万年。现在我们看到的富士山就是在1万年前的地质活动中形成的，而且富士山的火山活动曾多次改写周边的历史，最著名的一次便是1707至1708年间的宝永大喷发。那次喷发喷出的大量火山灰，甚至飘到100公里外的东京。尽管富士山有着巨大的自然破坏力，但它同时也是日本文化和宗教信仰中的神圣象征。自古以来，富士山便是神道教和佛教中的圣山。神道教神话中，富士山是山神木花开耶人的居所，它被视为守护山林与自然的神明。富士山本宫浅间大社就供奉着这位女神。但讽刺的是，富士山曾长期禁止女性登顶，直至1872年，女性才被允许登山。富士山除了是宗教信仰的中心，它同时也深深融入了日本人的精神生活。众所周知，日本的许多艺术作品都以富士山为背景，最具代表性的是浮世绘大师葛饰北斋的富岳36景和富岳百景。这些画作不仅捕捉了富士山在不同季节和时间中的变化，还表达了人们对这座圣山的崇敬和向往。时间来到今天，富士山仍是世界各地游客和登山者的梦想目的地。尽管攀登富士山并不需要专业的登山技巧，但对于许多人来说，登上富士山顶更像是一次精神上的朝圣。在他面前，时间仿佛变得无比悠长，历史、文化和自然再次交汇，化作一种永恒的力量，激励着一代又一代人去探索和追寻。第3名，波波卡特佩特火山。波波卡特佩特火山是墨西哥的冒烟巨人，它就位于墨西哥火山带的东部，与其北面的伊斯塔西瓦特尔火山隔着一条科尔特斯山口相望，两座火山共同构成了伊斯塔波波火山国家公园。波波卡特佩特尔火山这个名字，在纳瓦特尔语中意思是冒烟的山，这恰如其分地描述了这座活火山的性格。这座常年烟雾缭绕的火山自古以来就活动频繁。早在1519年，西班牙征服者科尔特斯进入墨西哥时，人们便曾记录过波波卡特佩特尔的喷发现象。从那时起，这座火山记录在案的重大喷发事件多达15次，其最具毁灭性一次发生在23000年前。那次喷发产生了巨量的火山灰和碎屑流，直接摧毁了火山锥，形成了远达70公里的山体滑坡，威力远超1980年圣海伦火山的爆发。这一系列的历史让波波卡特佩特尔成为地质学家心目中的宝库，因为火山的沉积层和喷发模式往往藏着大地深处的奥秘。在文化和艺术中，波波卡特佩特尔同样扮演着重要角色。根据纳瓦特尔的传说，波波卡特佩特尔是一位战士，与他心爱的公主伊兹塔西瓦特尔相爱。公主因误以为波波在战斗中阵亡，心碎而亡。悲痛的波波卡特佩特尔将他的身体安放在山上，并誓言永远守护他。最终两人化为并肩而立的两座火山。所以每当波波卡特佩特尔喷发，人们便相信这是这位忠诚的战士在表达他的爱与悲痛。而且现代的艺术家们也常以波波卡特佩特尔为灵感源泉。马尔科姆劳里的小说《火山之下》就将波波卡特佩特尔置于故事的核心，象征着生命的挣扎与命运的不可预测。跟前面所有的活火山一样，尽管有着潜在的危险，波波卡特佩特尔火山依然是墨西哥最重要的旅游目的地之一。波波卡特佩特尔的雄伟身影将继续屹立在墨西哥的地平线上，激励着人们去探索，去敬畏。第2名，乞力马扎罗火山。当你听到乞力马扎罗山时，脑海里也许立刻浮现的是非洲最高峰的巍峨形象。但你知道吗？这座山竟然还是一座活火山。乞力马扎罗位于坦桑尼亚境内，靠近肯尼亚边界。这座火山由3座主要的火山锥构成，分别是基伯峰、马文兹峰和希拉峰。其中基伯峰是最著名也是最高的，海拔高达5895米，而马文兹峰则以5149米屹立在东侧，而希拉峰相对较矮，海拔4005米，但它是最早形成的火山锥。乞力马扎罗的地质历史可以追溯到250万年前，当时希拉峰先活跃起来，随后马文兹峰在100万年前也开始喷发，基伯峰则是3者中最年轻的一个，形成于20万年前。或许是年轻气盛，它不仅是3座火山中最大的一个，而且尽管目前基伯峰处于休眠状态，它的火山口偶尔还会冒出气体，让人感觉随时都有再次爆发的可能。除了偶尔的火山活动，
乞力马扎罗的冰川景观同样令人惊叹。可惜的是，如此壮丽的景象正以惊人的速度消退。20世纪初，乞力马扎罗的冰盖覆盖约20平方公里，但到了2011年，冰川面积仅剩下 1.76 平方公里，减少了超过 85%。科学家们预估，如果气候变化的趋势持续下去，乞力马扎罗的冰川很可能在2040年前就会完全消失。更让人焦虑的是，这些冰川不仅仅是景观的瑰宝，它们还是当地生态系统和水资源的重要组成部分。如果这些冰川真的消失，许多依赖乞力马扎罗山冰雪融水的地区将面临严重的水资源短缺，进而影响整个东非地区的生态平衡和农耕活动。面对这一全球性的挑战，乞力马扎罗不仅提醒我们保护自然的重要性，也让我们意识到人类与大自然的关系果真是紧密而脆弱。第1名，莫纳罗亚火山。在夏威夷群岛的心脏地带，矗立着一座举世瞩目的巨型火山——莫纳罗亚火山。虽然它的海拔只有4170米，但真正让它问鼎世界之最的是它的体积。莫纳罗亚火山的体积大约为75000立方公里。如果我们用埃及的胡夫金字塔作为参照，一个莫纳罗亚火山的体积相当于3000万个胡夫金字塔的体积相加，也就是说，这座火山的规模远超人类历史上的所有超大型建筑。除此之外，莫纳罗亚的坡度较为平缓，远远看去它的山体像是与大地融为一体，宛如一个巨型盾牌，令人叹为观止。不仅如此，莫纳罗亚火山还以其频繁的地壳活动而著称。自1843年有记录以来，火山已经喷发了33次，平均每4到6年喷发一次。重点是，它的每次喷发都相当于约16000枚原子弹的爆炸威力。换句话说，自1843年至今，莫纳罗亚的所有喷发累积的能量相当于约52万枚广岛原子弹的爆炸威力。而在众多的喷发当中，最具代表性的一次发生在1950年，那次喷发足足持续了23天，一共排放了约3.76亿立方米的熔岩。这些喷涌而出的熔岩流速高达每小时数十公里，所到之处寸草不生，在短短3小时内就抵达了24公里外的海洋。不过，莫纳罗亚火山的科学价值不仅仅局限于火山活动，它还包括了对大气、太阳辐射等多方面的研究。事实上，位于火山顶端的莫纳罗亚观测站就是全球气候研究的核心机构之一，这里常年记录大气中的二氧化碳浓度变化，是全球气候变化研究的关键数据来源。在莫纳罗亚的长久历史中，它不仅塑造了夏威夷的地貌，还激发了人类对地球未来的深刻思考。好了，以上就是今天影片的全部内容。不知道今天介绍的10大最大火山，哪个更让您印象深刻呢？欢迎评论区告诉我们。